看我在哪儿？这里是铃芽之旅最著名的取景地，是一个98年就被遗弃的，在九州现存唯一的扇形火车机车库。而站在网门前的我们，那个时候还没有决定用什么样的方式来讲述这次旅行，但动漫似乎早就成了夏天专属的形容词了。好像记忆中很多动漫作品都对夏天格外偏爱，比如花火大会上爆裂的烟火，湛蓝的天空和棉花糖一样的白云，聒噪的蝉鸣和吹动树荫的微风。我们要怎么跟这个夏天告别呢？所以用动漫作品的取景地去串起来的旅行方式是自然而然生长出来的。这或许是已经长大成人的我对已经越来越模糊的每个暑假的记忆的一点点救赎。而这一次的旅程，让我们从这扇铃芽之旅的白色网门开启吧。我们不是一直欠大家一个 cos 吗？为什么闵老师今天要穿成这样呢？我现在把镜头转过去，你们就知道了。3、2、1，哇！大家记得这是哪儿吗？这就是新海诚铃芽之旅里面原始的灵感地。这里本来就是一个铁路的一个始发站，相当于一个铁路车厢的一个车库，所以这边现在是一个废弃的公园。然后在电影上映以后，现在就有一个门，现在就摆在这儿。真的没有人，因为这是一个相对比较小众的点。最重要的是，这个地方真的还挺美的，特别是在夏天。像我们现在到的时候已经是9点多了，天光已经很硬了。如果你能5点6点来，那完美还原电影里的景了。那铃芽之旅只是本期的开胃菜啊，在推开网门以后，我们的第一站则要从宫崎骏说起。好朋友们，我们现在到了游步院。那如果你没有听过这个小镇的话，但你一定听过有一个电影的灵感地是取自于这个小镇，是宫崎骏的，是哪？龙猫兜兜龙，兜兜龙。这个小镇也是因为龙猫重新焕发生机。游步院模式就好像是一个形容词了。哦，是吗？一个乡村，如果年轻人都往大城市走，慢慢失去活力，然后就会想着说，我们要不要做一个游步院，找一些 IP 做一个游步院模式呢？它就像一个形容词，它不会让你太失望，当然也没有什么惨。就是美是美的，就是可能稍微商业化重一点。对的。宫崎骏主题的街道应该是最出片的点，但是我们去的时候人真的是很多。听到了吗？这个游步院最著名的景点，哇塞，超多人的，小心被顶！吓死我了！怎么了他？吐口水。这儿还有神奇动物在哪里的东西，果然魔法世界都是通的。所以哈利波特认识龙猫。当然，那个小镇里面有一个，说是龙猫车站。哇，好多人，朋友们。好。我们排队到那个龙猫的打卡地的时候，我们感受没有那么好，反而是我们在那个小镇里瞎走的时候遇到了一个小的车站。这个车站，大家不觉得更像那个龙猫的车站吗？这个车站比那个龙猫车站可能要更好看一点。我也觉得这个地方还挺适合 Pura 80 Ultra 这个个性色卡的，因为这里边有一个动漫色卡的选项，咱们可以在这试一下，就很适合这个童话小镇了。游步院其实是非常有名的温泉小镇，基本上每一家民宿都有自家的温泉，但我们为什么没有泡呢？真的热，同志们，你先别坐上去吧，我来，我没跟你搞笑，你这坐上去不得了，太热了。待会儿再进去吧。太热了，我感觉我在里边我已经熟了。这个时候不能坐上那个椅子，坐上去会容易导致这个不孕。真的，我没跟你们开玩笑。天太热，然后男生又开车，精子全部杀死了。这是很科学的，这个不能给我逼掉啊，审核肯定能过的。这是我们要科学的去科普一下这个知识，知道吗？为什么日本少子化这么严重？因为他们爱泡温泉。
我们第2站要巡礼的作品，苗老师永远都分不清楚它和变形金刚的区别。啊，这也太好看了吧！牛高达不只是好看啊，朋友们，我们身后就是福冈的牛高达。那全世界一共有6座等比的高达，现在只剩4座了。咱们之前见过的那个拆掉了，啊，肢解了。肢解了。现在还有的就是东京、大阪、上海，还有福冈。牛高达是身高最高的，它有25.8米，是我个人最喜欢的高达。不就是变形金刚吗一个都不是一个东西。 ？OK， 不重要。为什么我还是不理解为什么是牛啊？是那个动物的牛，还是很牛啊？这是同一个字儿啊。那既然是要拍高达，当然是要用长焦啊。那华为这个 Pura 80 Ultra 更新了一个全新的结构，它把一颗3.7倍的中焦和一个10倍的长焦塞到了这一块传感器里边，实现了一个双光学的焦段合一。那其实这个高达立项的位置就是在市区内，而且是免费参观的。但是它每天从10点到18点每个整点是有一个2分钟的动态表演。现在是9点59，还有1分钟它就要动了。哎，动了。哦，手抬起来了，看。啊！10倍，看。哇，它头也动了。哇，太帅了！哇哇，真好看！那使用了同一块1:1.28英寸的传感器啊，让画质得到了很大程度的提升。大家可以看到这些高达的细节啊，非常的精致。牛高达和牛逼的天和牛逼的手机。那我推荐大家如果来的话，其实可以在4楼的这个高达基地购物完整点的时候去看一个它小小的动一下就可以了。因为它就在商场外边，怎么还会有颜料补色？我当时家里就都是那种喷枪，戴上口罩给高达上色。这些是勾线笔，就是你拼完那个高达，它上面会有这种线，你要自己渗。就相当于那个装修的那种就是美缝。美缝。对，我从什么时候开始不玩高达的？就是我出国回来以后，发现我那个锁起来的屋子不知道怎么回事，被他们小孩进去了。我所有拼的高达，这儿一个头，那儿一个胳膊的。从那以后，我再也不碰钳子、镊子、砂纸、勾线笔和消光器了。它们就那么躺在我的一个手提箱里，摆在家里永远看得到却要抬脚才能够到的地方，像是一种祭典。在工作以后，那个手提箱好像越来越高了。在和高达类似的热血王道作品中，角色的能力设定和命名是极其重要。用通俗的话讲，就是它必须足够有逼格，那这样才能点燃读者和观众的中二之魂。那在这方面给我留下最深刻印象的还是死神。久保带人借用了大量的神话传说还有典故，那比如图森桃斩破刀的初解形态名为飞梅，就来源于这里家喻户晓的菅原道真的传说。我们刚刚在那外面的时候，我说没人嘛，一进来全是人。哇，这个风铃，好美的。风铃其实就都是祈愿，就天满宫它其实就是求学的。那它这边它供的是什么？菅原道真。菅原道对，真。其实，在日本文化里边，他是文学之神，特别擅长写汉史。都说他是日本版的苏轼，而且最重要的都是身居高位，但是又被贬。我们现在待的这个地方就是他被流放的地儿，啊，在这个流放9周前呢，菅原道真有过说哀叹庭中的梅花，因为他特别喜欢梅花，就有一个传说，他的梅树一夜之间从京都飞跃到了太宰府，就是这里。死神里面的那个图森桃斩破刀飞梅的原型就是这个传说就是这个。所以你看到这个太宰府天满宫里边有6000多棵梅树，所以才会有梅枝饼，是红豆饼。所以这个太宰府的江满宫就是相当于求学最权威的地方了。
很多学生是带着自己的课本来拜的。这有点玄学了。看到这只铜牛了吗？相传摸摸这只铜牛的牛角就可以变得聪明很多。真的吗？真的，我去摸。我吧。你别太聪明了啊！那如果不读书的话有用吗？也有用啊，很多人没有上学，但是很有学问。读书这个事儿是一生要修习的。各位米仓全体观众，我们终将上岸，晴空万里，祝金榜题名。刚刚我去挂的时候啊，我看到了很多包括中文的一些祈愿，那也看到了一些韩文啊、日文啊什么的，包括泰文。就虽然语言不通，但是你能感受到每块牌子的重量好像都更沉一点。就都很卷，这就是我们东亚共同的议题。祝你早日上岸，前途似锦，学业有成，金榜题名，越来越聪明。那天满宫也出现在了《我想吃掉你的胰脏》这部动画片中，春树和英良逃离关西来到了福冈，同样来到了天满宫祈福。那跟随着他们的脚步，我们来到了下一个目的地，这里也是另外一部我非常喜欢的作品《孤独的美食家》取景过的地方。好罪恶呀！两眼茅台，隔天也还会流动啊。那会不会喝到假？没。朋友们，我们现在是在中州乌台。对，乌台其实是日本的这种美食文化里边最具有代表性的街头的美食之一啊。起源于江户时代，港口城市会比较多，因为它本来最早就是劳工阶级会来吃。福冈就是最大的一个乌台的一个聚集地，出现在各种各样的这个日本的影视剧中，其中最有名的其实就是《孤独的美食家》，我不知道大家看过没有。屋台ってこんな風になってるのか。あ、さっき明太子頼むの忘れてた。哎，五郎啊，说自己忘了点烤明太子，然后就是这个了，替五郎尝一尝。好吃，挺鲜的，是很香的，就是有点太咸了。就是其实都是为了满足这个劳工阶层的这个，因为在港口城市他们需要干很重的体力活，他们需要补充自己的盐分、水分，会有一说一偏咸。所以大家提到这个明太子它其实就是起源于福冈的食物，其实就是鳕鱼卵。这个就是牛排香菇，我以为有牛排呢。这个应该是做成牛排状的香菇。我说怎么那么便宜呢？就是到了晚上的时候，这种地方就很适合拍这种冷暖对冲的画面。它是属于复杂的场景，而且说实话光线是很不足的。但是华为 Peura 80 Ultra 这颗1英寸的主摄在夜景大光比的表现，大家可以看到，我个人觉得是很不错的，因为它保留了非常多的暗部细节，所以这颗红枫原彩摄像头的加持下，夜拍的色彩，我个人觉得是非常棒的。这样瞅。接着往南开啊，我们就会到这个萤火之森的取景地，也就是 Lynx 专门拍过的那个上色见熊野座，上色见熊野座，上色见熊野座，上色见熊野社神社，上色见熊野座神社。终于是给念明白了一次，你觉得是啥意思？爬上去之后，色见。上去之后，色一个很色的人看见了大熊，一个叫上色的人在上面能看见熊。对，对，知道他为什么有老婆了吧？真能帮我白话。那出生在熊本的这个漫画家绿川幸，他其实把很多的漫画取景地都放在了自己的家乡，比如说夏目友人帐、萤火之森，其实都是他画的。哇！迷子なんだろ。森の外まで連れて行く。好漂亮，比想象中漂亮哎。这个树很高哎，对，两边的树很高，超级高的。对的。哇，是夏天避暑的一个比较好的地方。这是我们这几天最凉快的地方。那就是他小时候也来过这里喽。肯定的呀。说不定他可能小时候在走在这条道上的时候，他脑子里面就幻想过。而且无意间可能是无意间走过来的，因为这儿确实是在这部作品火之前没有什么游客的。现在游客蛮多的。这些石灯一共有97座。上面都盖满了厚厚的青苔。我们现在就要走到最上面那个地方，走。蛮美的，咱就是说吧，天气之子有的时候就是。我们现在是天气之神啊。天气对，但是天天是晴天。今天其实可以下个雨，来点感觉。但是我是觉得这儿晴天也蛮好看的。我跟你说，这个地方下雨的话很危险吧？这么陡，容易摔跤哎。
你真是操心，我觉得你真是操心。那刚刚说完了图片啊，在视频方面，虽然它这次也配备了 log 模式，但是给我们，特别是给米老师留下最深刻印象的是它的原彩模式，因为它的直出颜色真的非常好看。米老师在这儿不让我用 log， 太慢了，他没有办法让我及时的发朋友圈。手机随手就拍嘛，就我不懂你为什么要拍那个什么 log 灰片，我觉得真的直出好。看了我们上一期影像理解北京篇的朋友，一定能 get 到一个点，就是把自己的作品和家乡能够连接起来，是所有创作者们共同的浪漫。除了绿川幸，另外一位熊本的漫画家让笔下的角色成为了家乡的打卡景点，那就是《海贼王》的作者尾田荣一郎。那为了给身为《海贼王》死忠粉的米老师一个惊喜，我特地隐藏了这一段行程。注意看，我没看什么呀？坐，待会儿让你这能坐？能坐这么烫？能坐。这不烫屁股啊3、2、1，抬头。我的脚吧！开心！乔巴，他们哇，这些后面有点燃。我靠，乔巴被绑架了。好，我们身后就是卢比。陆老师这次很有心哦，他带我们打卡了那个海贼王的铜像。帅，好，帅啥呀帅？这还不帅？我终于知道为什么就是别人说我们现充的时候我不能理解，现在我能理解了。为什么？你现在就是我眼里的现充，你为啥又没看过就打卡打啥呢？首先，来都来了。第二，我不妨碍它是一部伟大的作品啊。伟大，但你也不能跟他随便找。他那10个雕像就是这几个船员。那你看，它每一个雕像摆放的位置，都像整个城市的彩蛋一样。你猜索隆放在哪？ solo 啊，应该在某一个岛。它放到了一个剑道馆门口。啊，那乔巴应该在医院门口啊，他是医生哎。那是动物园。哦，干，我觉得乔巴被侮辱了。然后好，我们身后这座建筑，你猜是哪儿？路飞应该是放在哪儿？船长应该在航海博物馆什么之类的吧？我们现在身后是熊本县政府。哦，你知道吗？路飞他是关系户，他爸爸是黑社会，爷爷是海军，所以他是黑白两道的通吃。啊，跟那个 Naruto 一样呗。这两个动漫都是有背景的，就是明明告诉我们有梦想什么都能实现，结果发现他们都是关系户。当然，这期我最喜欢的目的地就是昨晚在落日的海边。我也是。同志们，现在是7点09分，最美日落。这个日落绝了，这日落太好看了。我们赶上了日落的最后一丁点的余光。最后还有一个给你的小彩蛋，来吧。真的假的？真的。啥嘛？看这个。圣瓶啊，圣瓶。是圣瓶哎，他是鱼人，我起鸡皮疙瘩了。哦，这边有好多渔场。わしはここを辞めて麦わらの一味に入りたい。他是最后加入的伙伴，抱抱他，我喜欢他。你知道吗？我之前也一直幻想我能这么抱抱他，应该肚子得贼大。啊，我的圣瓶，嘿嘿，其实我挺想哭的。我还得给你保留着所有的惊喜。熊本其实也有好多像有人这样跟奇迹的取景点，但是我都没有去，因为我知道你又没看过。看，爱不爱你？这个海上的公路给大家看，我们这个日落点啊，它只有退潮的时候才能显现。然后如果是涨潮的话，这条路就会被淹没。那条路有一说一，跟《千与千寻》的那个海上公路的那个感觉很像。走到它的尽头看看是什么样的。哇，太美了！哇塞，哇，火烧云。但就这一个角度，一条路，挺好的。有时候一条路也挺好的，没有选择是件很好的事情，我觉得。就一条路，你就往前走就行了，不用想怎么选择。又升华了。对呀，又升华了。
你说这条路有尽头吗？啊，我觉得有。啊，什么尽头？其实我们拍这么一期节目挺费劲的，特别累，特别累，得晒得我都秃了皮了。6、7天吧，还要有一天就坐在那儿跟大家复盘，就还要筛素材，然后把它拼成一个故事。我也不知道我还能更多久，因为现在身体状况越来越差了，所以我觉得，别讲，我要哭了。我觉得我尽力啊，大家也且看且珍惜。现在就是陆老师剪片子太累了。但是也很感谢频道的你们，因为如果不是你们的话，可能我们很多东西有的时候犯懒了。说实话，也不会出现，也不会出去了，因为很多时候旅行多了，或者把它当成工作了以后，好多时候真的挺累的。如果不是你们，相当于能够 push 我们一直往前走，可能我们今天也看不到这么美的夕阳。长大后的夏天开始变得不一样，他不再和假期挂钩，不再等价于需要看番打发掉的无聊的时光，而是充满了工作的烦扰和生活的琐碎。我也不知道，有时候我也不知道这个我走的路对不对呀，然后也不知道该不该继续再往前走。经常会陷入这种迷思。都说这个40不惑啊，可能还有4年我才能真正想明白这个问题。但是很多时候快撑不下去的时候，永远都会觉得前面的路还有他吧。小心你的鞋，小心鞋啊！哇，大海就在我脚底下，这太神奇了吧！或许这就是圣地巡礼的魅力所在。它不仅是站在相同构图下的打卡，而是站在上演过青春、热血、遗憾、成长的那个舞台上，又见到了那个夏天窝在显示器前的自己。所以这期不是什么精心策划的那种有冲突、有话题的爆款选题，只是希望大家看到从前或者现在假期中的记忆在现实中有所映照，发现原来动漫真实的存在，或许说他们本身就是从现实中走出来的。这样子没准像我一样啊，让大家在真实的一地鸡毛中更有劲儿一点。涨潮的时候这条路就会消失，而且它还没有到尽头哦，它还会再退潮。你看那边是路灯呢，你看看。确实。所以这条路还会一直到那边去，它能走过去的，我觉得。所以每个人能到达的终点是不一样的。对。我们尽力就好。我们每个人走的这段路的缘分都是不一样长的。